我府韩信，请战！第一枪，长相思兮长相忆，短相思兮无穷极，相思。第二枪，相思一夜情多少，地角天涯未是长，断肠。眼见为虚，心听则实。第三枪，盲龙。乾坤一粟天下有，月如钩难别求。第四枪，风流。书香百味有多少？天下何人配白衣？第五枪，无双。枪似游龙万兵手，命若黄犬不回头。第六枪，白龙。有过痛苦，方知众生痛苦；有过牵挂，了无牵挂。若是修佛先修心，一枪风雪一枪冰。第七枪，忘川。翻云起雾藏杀意，横扫千军几万里。第八枪，鲲鹏。纵使韩信断了枪，也徒留我一人伤。第九枪，百鬼夜行。天地无情恨多少，夜里孤生气不长。冤魂不愿为天意，长枪出，君王气。第十枪，寻仇。上见君王不低头，三军将士常叩首。第11枪，败将封侯。你说此生不负良人，千里共婵娟。怎奈人去楼空似云烟，白发青丝一瞬间。今世轮回为少年，爱过之后知情浓，佳人走，发不留。第12枪，抬头。百万将士在摇旗，将军韩信战无敌。第13枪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